今天咱们的营地又热闹了啊！三哥的耀龙博越也开过来了。现在咱们是三辆三房车了啊！咱们应该那是这么说啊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三轮兄弟啊，我是燃油三轮，我的名字叫老三啊。照相的人是床车三轮，他的名字叫979。还有一位哥们儿啊，是那个电动房车三轮，他的名字叫什么呢？追少啊，少爷。现在呢，我一个人开三哥的这台耀龙博越回去我的露营地啊，拿一下桌子还有那个锅。现在我们4个人了，锅有点小，咱们整一个大锅过来。还是这机动车开的带劲啊！三哥的这辆耀龙博越舒服啊！好久没开机动车了，比电动车带劲多了。就是费钱啊，烧油啊，蓝天白云啊，看路上空荡荡的，没人没车。我的营地回不去了啊，老铁们，刚才过去要通行证啊，没有通行证不给进去。现在咱们掉头回来，太热了啊，老铁们，今天这个车有空调啊，刚才打开了啊，这里是冷风，最大风量4档。现在出风口已经出冷风了啊，好凉快的。这里看看咱们后面，哇，这里一直在吹冷风，舒服啊。今天开这辆机动小三轮啊，出去购买一些生活物资啊，看看满满当当的啊，好多东西，大猪肘子，各种水果，洗洁精，最重要的还有白酒、啤酒。拉满车了，很给力的啊！这个小三轮，开着这个小三轮自驾游，相当不错啊！可以上牌，合法上路。三哥的小三轮，舒服啊！有空调吹就是爽。内饰也不错啊，电动玻璃，哇，一键升降。比我那电动三轮车高档多了啊！我那电动三轮车是9系，这个是10系。好了，咱们赶紧回营地。收费站1公里，这就是完美的户外生活。兄弟4人3辆车，外带一条贵宾犬。哎，太完美了！桂皮高丽头。香叶来几片，2片，3片，来一坨。冻肉肯定得倒点黄豆酱，4斤多肉倒这点。这东西啊，必须拿油给它炸香了，要不然不行的。湿香香的，接着点吧，别像那天一样搞多了，这家伙。接着点，这个香啊！好嘞，嚯！老抽是上色的是吧？放在勺里别搞多了。味极鲜高丽，好了，再来点吧。来，搞点盐，先少放点啊，省得一会儿又说咸了，先少放点。好了，这味道就上来了。哎，这味儿。好，这啤酒花再在热油上一呲，这会儿再搁点土豆、豆角、蘑菇、豆腐，这就妥了。蘑菇、豆角一块儿，一锅来了。这大片子蘑菇，吃着带劲，整个炖。也不能都搁啤酒，我怕我吃醉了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我整点矿泉水，融合一下。哎，这就好了嘛。豆腐咱们再炖会儿再放，给它炖上半小时。炖上半小时，咱再放豆腐。今天这锅菜不能说我是科技与狠活了吧？咱们今天这个一点科技没有啊，一点狠活没有。一条大猪腿。土豆、蘑菇、
豆角，一会儿再放点豆腐。看我这个颜色做的怎么样？就是大哥，就是乱炖。一锅出。哎呀，今天这个营地热闹，看看，3台车。来吧，今天有酒有肉啊，兄弟们，来搞到酒了。老规矩啊，我喝的是啤的，三哥是白的。这个我喝的是白的，白的，来吧，咱这也叫白加啤啊。白加啤。这个分开了几个月，再次的能够相聚在怀墩，心里是非常的开心的啊。来，碰一个，来碰一个。几个月没吃我的一锅出了吧？哎，说实话，还真有点想。就想这个一锅出了、啊。对，因为这个味儿真的在这学，可能也是习惯了。嗯，先吃肉，肉多。嗯，小静，本来连皮带瘦的。为啥爱吃猪腿啊？猪腿带劲，香，不肥，肥而不腻。人家女生这个是怎么叫啊？女生为什么要吃？因为这个东西他说能美容。对，猪皮胶原蛋白。对，它胶原蛋白多，知道吧？嗯。不过咱们这个脸儿也可以吃点，咱也保养美容呗，保养一下子呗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今天第一次认识追少啊，你那个你就拿个碗吧，啊，幸会。哎呀，吃肉就得喝酒嘛，一口酒一口肉。哎呦，兄弟们，你们看，就这肥的，看没有？咱这正宗的东北做法呀，猪肉，土豆、豆角、蘑菇、豆腐一锅出，啊，不香吧？我今天盐量减了点，不行，不咸。哎呀，还是肉管啊，没等吃都感觉饱了，过瘾。再喝一个，哎，老铁们喝一个。哎呀，我去！哎呀，吃撑了，今天又得长3斤。哎呀，好吃吗？